美国非要拉着东盟一起反华，不但是要砸人的饭碗，而且是要人的性命。东盟国家有不同的政治制度、宗教信仰，但归根到底它是要生存、要吃饭的。谁能帮助他们过得安心、过得更好，他们肯定就会跟谁友好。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鲍明。这期话题我们说一说美国为什么拉不走东盟，这是因为中国得道多助，美国失道寡助。美国非要拉着东盟一起反华，不但是要砸人的饭碗，而且是要人的性命。东盟国家有不同的政治制度、宗教信仰，但归根到底它是要生存、要吃饭的。谁能帮助他们过得安心、过得更好，他们肯定就会跟谁友好。今年是中国与东南亚国家联盟建立对话关系30周年，双边的关系不断的深入发展。美国一直是在试图破坏这种合作关系，试图把东盟拉上美国的反华战车，但是一次次的遭到了拒绝。中国和东盟的关系在一开始的时候并不是那么顺利和谐的。东盟成立于1961年，在整个60年代，因为美国的挑拨离间和造谣生事，中国和东盟之间处于极度的不信任，甚至是敌对状态。1965年，当时的马来西亚外交部长表示要团结起来应对中国的严重威胁。中国方面也一度把东盟当作反共反华组织。不过中美建交之后到70年代后期，中国和东盟的关系就得到了正常化。到冷战结束之后，中国和东盟在经济上的互补性立刻就充分体现出来了。双边的贸易和人员的往来急剧升温。到新冠疫情爆发之前，东南亚地区已经成为中国游客最热门的旅游目的地之一。即使是在中国与部分东盟成员国存在南海纠纷的情况下，东盟国家也不肯跟随着美国采取反华的立场。当然了，美国从来没有放弃过对东盟的拉拢和威逼利诱。就在此时此刻，美国驻华大使馆的页面上还自吹自擂，说美国和东盟是永恒的伙伴，并且罗列了一大叠空头支票式的承诺。一个建国到今天才200多年的国家，内部族群割裂的现象一天比一天严重，居然能说出永恒这个词儿，真是大言不惭。但是东盟国家对美国的拉拢采取了什么态度呢？当然是拒绝站到美国一边呢。美国为什么拉不走东盟国家？这不能简单的用经贸关系来解释。的确，中国现在是东盟第一大贸易伙伴，双方在经济上有很高的依存度。但美国同样和东盟贸易往来很频繁而且美国还拥有货币霸权、金融霸权和军事霸权。东盟国家里的菲律宾、泰国和美国还有正式的军事同盟关系。问题的玄机就在这个金融霸权上。1997年，东南亚国家爆发金融危机，一夜之间，曾经烈火喷油的泰国、新加坡、马来西亚、菲律宾的经济遭到了重创。这场危机就是美国的金融大亨索罗斯一手操纵的，用货币金融的方式收割了几乎整个东南亚的经济发展的成果。美国政府却对此不闻不问，反而落井下石，操纵着国际货币基金组织，要求东南亚国家出让主权换取援助。在这种危机时刻，当时尚且不那么强大的中国明确地表示，人民币不贬值，不跟风收割东南亚国家。中国的负责任的态度和美国形成了鲜明的对比，这就是人心向背的重要分水岭。从那以后中国和东盟的关系就迅速的升温。双方在2001年签订了协议，承诺10年内建立自由贸易区。2003年，双方建立了战略伙伴关系，贸易额和人员的往来是大幅度的攀升。中国的采购和中国的游客带来的收益，成为很多东盟国家的重要的经济支柱。在泰国、马来西亚的很多的旅游热点地区，当地的旅游从业人员甚至学会了一口流利的中文。到了新冠疫情肆虐的2020年和2021年，中国再次成为东盟最可靠的伙伴。到2021年的8月初，中国已经向东盟10国提供了1.9亿多剂的新冠疫苗，还援助了大批急需的抗疫物资。即使在疫情严重的影响之下，2021年的上半年，双方的贸易额也突破了4100亿美元。不但如此，11月22号的中国东盟建立对话关系30周年纪念峰会上，中方宣布，从即日起，
中国与东盟将正式建立全面战略伙伴关系。中方还将无偿地向东盟国家提供1.5亿剂新冠疫苗。这么多的疫苗，不知道能挽救多少老百姓的生命。更重要的是，可以帮助东盟国家恢复正常的生产生活秩序，意义非常大。相比之下呢，美国在出口疫苗的问题上一直是雷声大雨点小，真正提供给东盟的疫苗连中国的一个零头都不到，而且所提供的疫苗的安全性、可靠性一直遭到人们的质疑。在这种情况下，美国非要拉着东盟一起访华，不但是要砸人的饭碗，而且是要人的性命。所谓得道多助，失道寡助，东盟国家有不同的政治制度和宗教信仰，但归根到底，东盟国家还是要生存、要吃饭的。那谁能帮助他们过得更安心、过得更好，他肯定就会跟谁友好。如果一个霸权主义的国家曾经抢了他们的钱，不顾他们的生死，还要他们去当炮灰送死，那么东盟国家会做出什么样的选择？这是没有任何悬念的。好，这期话题就说到这里。